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朋友黄哥。今天黄哥给大家带来的是一部俄罗斯灾难电影《破冰船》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美国在今年也拍摄了一部同名电影，但不知道由于什么原因没有放映。难道和国内电影一样，在等疫情结束？其他的先不提。众所周知，战斗民族的电影工业发展一直是比较粗犷豪迈的。这部源于真实事件改编的电影，也同样没有别的铺垫，直接进入主题。我认为基本创造了灾难片中最快进入灾难的历史。那这究竟是一部怎么样的电影呢？一起去体验吧。故事发生在1985年3月，一艘正在南极执行任务的格罗莫夫号破冰船正在行驶着。本来他们运送货物到俄罗斯的河极地站，然后提取了一批货物，准备前往另外一个地方。但南极这边的冰情严重阻碍了他们的进度。男主身为船长，只能下令继续前行，希望尽快找到没有冰的水面。由于男主性情比较随和，所以他的70多人的团队很有凝聚力。但也正因为随和，他身为船长的威严不足。对于这个船长，大副他们一直是不怎么信服的，因为他们觉得一个船长应该与船员保持距离。本来破冰船行驶中一切都很顺利，但是前面突然出现一大块移动的冰山。他们发现后赶紧调转方向，但是冰山好像突然翻了，水下更大的冰山浮出冰面。看到这一幕，众人脸色都变了，因为躲避不及时，破冰船和冰山撞上了。有一个养狗的船员掉进了水里，男主想救人，下令停船，但是大副觉得男主这是在拿全船的人命开玩笑。但是船长坚持不放弃同伴，可最终仍然只救上来一条狗。现在不仅仅是人没有救上来，破冰船也在刚才受到损伤，雷达、无线电都有不同程度的损害。这时候有人开始怪这名船长了，大副也在这时候向总部汇报了具体情况。最后总部下达命令，让其中一个人暂代船长，因为新的船长将在3周后抵达这里。时间一晃，新船长如期而至。本来男主和对方交接完就可以离开这里的，但由于直升飞机突然着火，男主被迫留下来了。这位新船长和男主有明显的区别，他做事雷厉风行，威严十足，一切不必要的东西都不准在破冰船上出现。他丢掉船员的魔方，并且下令全速前进。在南极丢垃圾，你怕是没死过。由于天气恶劣，冰面比他们想象的更坚固，破冰船在行进了一段距离后被困住了。为了等待救援，船长下令不允许点燃任何燃料，因为他们只能靠这些燃料了。当然，危机并不只是如此。男主注意到最初的那个巨大的冰山并没有远离他们，反倒一直在向他们靠近。如果长时间被困在这里，那后果将不堪设想。由于总部下令让他们等待救援，此时船上不仅食物供给比平时少，燃料和电也要省着用。与此同时，在城市里，男主的妻子和新船长的妻子都在询问他们那边的情况。因为破冰船关闭了无线电，所以妻子们都怀疑，难道破冰船发生了意外？男主为了确认冰山是不是真的正在往他们的方向靠近，独自下船查看。最后令人震惊的是，他在路边找到了那个当初被新船长丢掉的魔方。这个魔方证明了冰山真的一直在往他们靠近。原本男主想要回去说这件事，没想到回去的路上掉到了一个坑里，更是在这里遇到了一只海豹。具体是海豹还是海狮或者其他什么我也不清楚。男主用手里的信号枪吓退了他，并发送了信号枪求救。等到船员下来救他时，男主已经被严重的冻伤。男主将发现的魔方交给船长，表示我们一直待在这里会很危险，可船根本动不了，现在食物缺乏，没电没娱乐。飞行员也在弹吉他博大家开心，可新船长看到后一下就把吉他给摔了，还给没事做的船员布置了其他任务。大家对这个船长的怨言也越来越大。此时一架路过的飞机发现了停在这里的破冰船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里是南极，虽然我也不知道俄罗斯离南极那么远，还要费那么大劲来运货，离南极近的国家和当时的苏联关系可并不怎么好。所以男主也问船长，你认为他们会派人来救我们吗？就连医生也对新船长很有看法，甚至向他发火。医生还说，你现在只是在镇压他们，一旦大家爆发，你肯定是压不住的。果然没多久，男主担心的事发生了，巨大的冰山已经开始靠近破冰船了。他将附近的冰面给挤压，然后破冰船直接破损了。更加糟糕的是，由于船体破裂，在底下的面粉谷物通通都没了，现在粮食只剩下一些豆子了。大家都有点绝望，为了给大家赢得一线生机，男主不顾船长的命令，进到无线电发射室，打开无线电求救。
最终他们收到一条关于营救队正在往他们这边赶的消息。虽然船长暴打了男主，但一切都是值得的。此时这艘救援船正在往男主他们的位置前进，身为记者的男主的妻子也在这艘船上。她由于担心丈夫，直接申请不远万里来报道这件事。画面回到破冰船上，由于食物越来越少，加上天气寒冷，还要在这里忍受100多天，谁能忍受呢？所以有人忍不住了，比如飞行员，他想找死，想自己走出这里，但这里一望无际的，怎么可能走得出去呢？所以他生气地踹飞机，没想到飞机竟然给弄好了，但修好不代表他能离开。船长更是下令将一切不必要的电源都关闭。可今天恰好是其中一名船员的生日，这都不让用电，大家彻底爆发了。他们架空了船长，将船上的燃油拿了出来，因为他们准备将冰面给炸开，然后离开这里。但是这想法虽好，却并不是每个人都赞同这么做。医生不知道他们在干嘛，走了过去，直接被炸死了。这突如其来的死亡让大家都平静了下来。而在救援船上的妻子也得知，丈夫要为船员的死和破冰船受损负责，甚至可能救回来后也要去坐牢。一切看起来对男主都非常不利。当初对男主非常不满的大副也后悔，由于自己的原因换了船长，导致大家被困在这里，所以他决定结束自己的生命。他觉得与其回去坐牢，还不如死在这里。最后在男主的劝说下，他还是放弃了自杀。现在距离他们被困已经133天了，现在没电没食物，即使关闭所有的设备，他们的燃料也最多只能坚持3天了。3天后能怎么办呢？就在大家一筹莫展的时候，狗狗对着外面大叫，原来是那个巨大的冰山正在向他们靠近。这是绝望中再添绝望吗？男主却突然说，我们现在有了一个生存的机会，那就是借冰山破开冰面，从冰山旁边过去。但显然这样做非常危险。船长让男主掌控船只，他和飞行员在空中观察冰山的情况。久违熟悉的船长回来了，船员们都很开心。在大家齐心下，破冰船有惊无险地躲过了冰山。但是由于直升机出了故障，直接失控掉在了冰山附近，所以船长没有回来。就在此时，破冰船收到了一艘救援船的电话，男主希望对方能直接派直升飞机过来，但是他发现以最快的速度赶过来也还是来不及了。于是男主决定自己去救他们。或许救了那个新船长，男主会被他告发而入狱，但他还是毫不犹豫地下船去救人。虽说救人过程非常危险，但好在最终还是把他们救回来了。与此同时，船长的孩子也顺利降生了。等救援队的人到来，那名特别屌的官员准备搞男主一顿，但是他需要船长的证词，而且他还在来的过程中勾搭上了男主的妻子。那么结局会怎么样呢？结局当然是大家想看到的。由于男主救了船长，所以船长主动将这件事给隐瞒了。没错，这就是结局了。这部电影虽然没有像其他那些大灾难片那样劈天盖日，但在那个特殊时期的电影也有些特殊含义的。破冰船表面当然是指破冰船得救了，同时我觉得也代表了当时的苏联同其他西方国家打破了往日的隔阂。作为一部灾难片确实很不错，值得大家去看看。